本期话题：麦冬泡水喝的功效。黄世静，中国中医科学院广安门医院中医老年病科主任医师。麦冬呢，它是一个益气养阴、生津润肺、健脾养心，它作用呢相对来是主要是围绕益气养阴来进行应用。首先呢，它具有润肺止咳。润肺止咳对气阴两虚的肺阴虚咳嗽或者干咳少痰或者少气胸闷，用麦冬是比较好的。另外呢，对胃阴不足，尤其是脾胃，就说阴虚或者阴虚口渴、口干、消谷散积，或者是大便干燥，这种时候呢，它益气养阴，用麦冬也是非常好的。所以麦冬呢，它整体上就是围绕益气养阴来应用。大体上呢，一般用量在10到15克就可以。通常呢，也可以泡水喝。泡水喝呢，一般3到5粒，根据自己的口感，可以适当再配一点，比如说白喝啊，止咳嗽就效果好。如果说轻微热呢，还可以加点蜂蜜啊，调口感也是非常好，尤其是润肠通便，效果就更好一些。